您好，我是光哥，我很高兴以旅游达人的身份，为您深入介绍尼罗河风帆船的人文历史与景点介绍。尼罗河是埃及的母亲河，它滋养了这个古老的文明，也见证了无数的历史故事。乘坐风帆船 Filaka 在尼罗河上航行，是一种独特而浪漫的体验，让您感受埃及的风情与魅力。风帆船是一种传统的埃及木船，它没有发动机，完全依靠风力推动。风帆船的造型简洁而优雅，船身彩绘，船帆飘扬，与尼罗河的蓝色水域和两岸的绿色绿洲形成鲜明的对比。风帆船的速度取决于风的强弱，有时快有时慢，让您享受一种悠闲而自然的旅行节奏。风帆船的航线有很多选择，您可以在卢克索或阿斯旺乘船，沿尼罗河南北行驶，也可以在尼罗河中部的开罗乘船，欣赏城市与乡村的混合景观。您可以选择几个小时的短途航行，也可以选择几天的长途航行，甚至可以在风帆船上过夜，睡在船上的床垫或睡袋里，欣赏满天的星星。在风帆船上，您不仅可以欣赏尼罗河的美丽风光，如日出日落、河岸的棕榈树和田园风光，还可以驻足参观尼罗河两岸的著名景点，如菲莱神庙、阿布辛贝神庙、国王谷、卡尔纳克神庙、哈奇普苏特女王神庙等。这个不是阿拉伯文，这个就是他们的努比亚那个方言，叫哦阿雷雷，是欢迎的意思。他向你们说哦。这些景点都是古埃及文明的瑰宝，展现了法老王的伟大与神秘，让您感受到埃及的历史与文化的魅力。此外，您还可以乘船造访尼罗河中的向导，这是一个美丽的植物园，种满了各种花草树木，还有一个古埃及的神庙，供奉了象形文字的发明者托特神。您还可以乘船到达西岸的努比亚村落，这是一个色彩缤纷的小镇，居民都是黑皮肤的努比亚人，他们的祖先是从南方的苏丹来到埃及的。您可以在这里体验努比亚人的生活，品尝他们的食物，欣赏他们的舞蹈，甚至可以喂养他们饲养的鳄鱼。总之，乘坐风帆船在尼罗河上航行，是一种让您亲近埃及的最佳方式。您可以在这里感受到埃及的自然之美、历史之深、文化之多、人情之暖。这将是一次难忘的旅行，让您留下美好的回忆。